打扫吧，没关系了。没关系了，明天再收拾吧。爷爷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我们家到处都被堆满了，你快醒醒啊！爷爷，你怎么脸上那么脏啊？我明天再洗脸也没关系了。家里和大家怎么都变成这样了嘛？原来是做梦啊！做什么梦？我要